我们要坚守今天的誓言，我们一定能够坚守今天的誓言。恭喜二位，你们正式结为夫妻了。哥，喝多了。哥，你醒醒，真喝多了。 你紧张啊？不紧张。结婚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能不紧张呢？我也不知道现在是什么感觉。212号，请到2号窗口。 笑一下啊！检查下心跳声，好。当你低头的时候，如果说心跳声会让我自重，没问题。那我们可以拿走了吗？ 去后面还有个结婚宣誓仪式才能给您结婚证。我李志成，我林浅，我们自愿结为夫妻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将共同肩负起婚姻赋予我们的责任和义务，上孝父母，下教子女，互敬互爱，互信互明，互谅互让，相濡以沫，钟爱一生。今后，无论顺境还是逆境。 无论富有还是贫穷，无论健康还是疾病，无论青春还是年老，我们都风雨同舟，患难与共，同甘共苦，成为终生的伴侣。我们要坚守今天的誓言，我们一定能够坚守今天的誓言。恭喜二位，你们正式结为夫妻了。